好，最新消息我们先来看到那个男人回来了，好，自嘲自己到底是票房补药还是泻药的韩国瑜，他再度付出了帮忙来辅选来助选了。好，这一回呢，韩国瑜是自拍影片哦，他是帮应小薇来助选哦，整个过程呢，他是自己拍摄的，他录了大概一分半左右的影片，内容当中哦，韩国瑜是提到了，他说过去呢自己是台北农产的总经理嘛，那他也希望以自己过去的一个地缘关系哦，来帮应小薇来争取选民的支持。好，到底韩国瑜来助选是补药还是泻药呢？这个主角应小薇可能觉得是补药的成分比较多，因为应小薇呢，她是自己在脸书上 po 上了这段影片，还写下她说她自己已经感动到泪水直流。好，这是应小薇跟韩国瑜的最新消息，提供给您。另外一个最新消息跟很多台北市的车主有关系了。连日暴雨嘛，让这个百灵桥下停车场汪洋一片，超过50辆的车都成了泡水车，就像这样，真的很惨。对此呢，柯文哲最新回应了，他说，每个国民都必须要对自己的行为负责任，你自己不移车，你还要政府赔偿，是相当不合理的一件事情。而且呢，柯P还说哪有这回事，所以呢，现在柯P是定掉了这个车子哦，他们没有要赔，因为他说民众要对自己的行为来负责任。好，这个最新消息也提供给所有的车主了。这晚上啦，睡不着觉啦，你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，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，茶氨酸来调节情绪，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。现在下定的话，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717， 若鱼帮你来打折。